课文35篇，箴言第4章。我的囝儿，着听老爸的教示，着专心学习，才会明白。因为我用好的道理予恁，毋通放杀我的教导。我嘛捌做老爸的囝，是老母上疼的孤囝。老爸有教示我讲：你着记牢我的话，遵守我的命令，就会得到活命。着找求智慧，找求聪明，毋通袂记得，嘛毋通放杀我所讲的话，毋通去杀智慧，伊会保护你。着依赖智慧，伊会照顾你。智慧上重要，着拍拼找，着付出你一切所有来兑换聪明。你尊重智慧，伊会高举你；你疼惜伊，伊会予你尊荣。智慧会用花冠戴伫你的头壳，将阳光的王冠赐予你。我的囝，着听，着领受我的话，你就会长岁数。我有指示你智慧的路，引带你行正直的道路。你行的时，袂拄着阻碍；你走嘛袂踏着绊倒。着持守教示，毋通放松。着谨慎固守，因为智慧是你的活命。